这条线很好的，被你刨的不行了。啊，这个地方被我搞烂了，估计这儿羊羔不好搞。我准备从这条线呢，走这条线。我估计现在这条线路比那条线路好走。对，但是这里有个大坑啊。啊，这里哈，我可以试一下。 这个坡确实对于你以前玩公路玩的多，现在玩越野的话，这块确实有点难的。它主要这个坡度爬出不平。对，就是它有很多这种石头，一上去如果你的控车不好的话，再加上这个油门你要是稍微松一点，它这个就把轮胎抵住了，就没有力量上去了。对，这个坡确实还是很。所以这个就是需要你在限速的时候你。 后轮在那打滑的时候，你就不要一直给猛油了，你就退点儿，就用那种就是要用不用猛油，就是一点就是靠那个动力，一点一点那种抓地力，用离合弹，上去，离合弹上这样，离合弹然后很轻松就上去了。你在那里如果走不动了，你那只有刨坑，对，刨坑上不去那就不行了。